迎来到英雄联盟。金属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来把电焊弓，浑身带电呢。全军出击！对面四个 ADC， 对面四个 ADC 对吧？全是 ADC。对于这种 ADC 来讲，咱就应该来个刺客，你知道吗？我是第一个现身者。再把搞个劫挺好，收放。强攻啊！抽放，死了！舍弃掉这只放皮囊，闪现，死了！没滋拉到，可惜了。拥抱进步吧！ Executed。 我现在滚过来正好 A 不着我，完事我一个滋拉被塔砸一下，他直接死，你知道吧？那是距离稍微差一点，个距离有问题。快，一切都将改变。人头不是我的，猴哥。分析路径中。我是第一个现身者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 敌人构造。死了。You have slain an enemy.
为什么身上带个那小小小钻石是什么意思呢？拜倒我的设计之下。大招清兵啊，那倒不至于吧，兄弟。大招清兵倒不至于吧。出个王冠，舍弃掉这身臭皮囊。这不杀银叔，杀什么银叔？出龙刀啊！龙刀法棒无尽。哇，咋定咱也不知道干啥，这是很奇怪呀。哇，滚来，往前滚，很快一切都将改变。哇，哇，给大电啊，点点哇，我们打维音必须得等他那个 Q 用了以后才能放大，要不然大招就被他躲，你知道吧，等他 Q 用了我们就可以放摧毁然后改进。吓人了，垫脚石。Rampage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Killing spree. Unstoppable. 敌人构造。回家了，来个破碎王后。我是第一个现身者。来法川海还是西地海呢？法川海吧，这伤害本来就低。王冠消了，炉灯吧。王冠消了也王冠。拜倒我的设计之下。消了点法强，可以接受。两坑，大师拉给大点一下，坑师拉大，我的妈呀，坑大师拉，坑师拉，回来。
至于这么多人吗？嗯，我就在这一站，看他敢不敢来。来个美角窃魂卷。这也没来呀，阿克曼来了吗？马赫全开，饿了。我怎么感觉这个装备比那炉灯伤害高呢？金属就是保护。分析路径中。那阿克曼是不是过来了？快跑，阿克曼找我来了，快溜。我们的美甲窃魂卷一定不能掉啊。我是第一个现身者。小龙可以啊。猴哥生气了啊！猴哥生气了，猴哥生气了，猴哥生气了，很吓人呐。把眼排了，我们过来啊！给个助攻！机械先驱正在路上，滋了！啊！美甲窃魂卷，明白没？我要美甲窃魂卷。回到上路，找找梅耶，你就死了。
死的惨呐。要么改进，要么被移除。谢谢蓝烈汉的情妇。这怎么能叫 K 呢？我把把 C 还不能拿两个人头了吗？滋啦，头给他，滋啦，滋啦，掉点一下，头，炸，滋啦，闪现扣，炸。维恩复活没？没复活呢，我们可以猜一猜。真吓人呢，一直追呗。先去吃狗屎。真没意思。形态决定功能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滋啦，嗯，给吧，点，滋啦，嗯，发电，滋啦，还敢站着放大，我也是没想到啊！这脑袋上有钻石是什么玩意儿呢？是杀人给爆海克斯钻石吗？天宫啊，这乌鸦这个 W 就可以啊，回家来个猫着吧。没个坡的滋啦，有的时候滋啦歪了。蓝不知道啊，跟乌鸦身上的蓝的。我是第一个现身。这不乌鸦杀的吗？
舞台失效了，舞台没了。本来我以为可以来一波一 v 五，失败了。他进定的挺准。而且那阿克曼出了个盾弓，你说玩阿克曼出什么盾弓，哪有伤害？马赫全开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天宫给了600块。笑一个吧。哥老头，可以头哥。很快，一切都将改变。哥老头，你放诅咒，我定。都发哥了，给大哥发。哇大 Q 武器大师，快快快，武器大师掉线了吗？死了，没掉啊，死了，还有闪，武器大师不出来。